属下护驾不周，请殿下责罚。臣堪虎不言，让太子殿下在我家后山遭遇刑刺，臣罪该万死。你确实罪该万死。国都近郊，天子脚下，碎心谷在你的地盘上做此狂悖之事。姑提醒你，你是姑的岳父，不管外人怎么说，你心里怎么想，你都是姑的人。臣愿誓死追随太子。 还请殿下屏退左右，臣有话要说。太子妃重伤在身，故无心所事。你身为人父，总该学会关心关心自己的女儿吧。乖闺女，爹爹明日去东宫看望你，你安心养伤。 立即搜寻四季线上。